你都说不出那些油的去向，分明就是刻意隐瞒。葛太，你休要胡言乱语！你和韩江是在相互勾结，陷害本王。早知如此，那天我就应该让陈总管好好教训你一顿。王爷，您休要恼火。之所以我们会怀疑你，是因为查案的当天，我跟贝勒爷亲耳听到您说，既然以丹格格那么不孝，您情愿不要这个女儿。难道这句话你也否认吗？那只是气话，不足为凭。王爷此言差矣。如果王爷手下的人把这句话当真呢？譬如陈总管，难保他不会揣摩王爷的心思，顺着王爷的意思动手除掉以丹格格，好为王爷解烦消愁。陈总管不会。哎，陈总管他一片赤胆忠心，就算是掉了脑袋也在所不辞。皇上，当天在库房里，我跟格太贝勒可是亲耳听到的。你不要血口喷人！我王府上上下下绝不会有人杀害一丹。王爷，奴才对不起您。是，奴才说过，只要还活一天，就算做牛做马，也要报答王爷的知遇之恩。就是被打入18层地狱，也在所不惜。皇上，贝勒爷说的没错，是奴才自作主张带人去了普寿寺，烧死了以丹格格，好保护王爷的声誉。是奴才背着王爷干下了此等恶行。秀儿姐，请问韩香在吗？韩香出去查案了，你找她有什么事吗？啊，是这样的，我绣了个荷包想给韩香，既然她不在，那我就把荷包放进她房里了。好，你去吧。哎，等等，我看这荷包你还是交给我吧，我替你交给韩香。哎呀，这荷包还有片云彩没绣上呢，我真糊涂。秀儿姐，那我回去再补上点花样，然后自己交给韩香就行了。谢谢秀儿姐。奴才谋杀以丹格格，罪无可赦，还请皇上降罪。但王爷对于此事一无所知，奴才恳求皇上不要为难王爷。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？我是以丹的阿玛呀，你也是看着他长大的，你怎么忍心对他下得了手啊？你就没听出我当年说的都是气话吗？是奴才一时糊涂，才铸成大错。亏我当初让你进府，以家人相待，你居然背着我做出这样的事情来，杀了一丹，还有那刚刚出生不久的孩子，你于心何忍呐？你对得起本王吗？王爷，皇上，现在案情已经水落石出，微臣建议，先将陈总管押入大牢，等把这件事情禀报皇太后之后，陈总管，你为了王爷的声誉而杀了以丹，为何连孩子也不放过？奴才以为，若孩子留在世上，那只会让王爷更加困扰，所以你就放火烧死了以丹格格，连同她怀中的孩子也一并葬身火海。是。你知道以丹格格怀的是龙凤胎，于是你先杀了女婴，后来得知另一名男婴被尼姑抱走。于是你一不做二不休，再派人马追去，目的就是想赶尽杀绝，对吗？正如皇上所言。那朕想知道，你追到那名尼姑了吗？有，但奴才没有找到那名男婴。你说谎！你根本就没有找到那个尼姑，是奴才杀的她，奴才杀了所有的人。只是那名男婴，你还想狡辩？被抱走的根本不是男婴，而是女婴。而且
抱走孩子的人是青儿，而不是尼姑，你根本就不是真凶。皇上，奴才就是真凶，请将奴才处死，好为以丹格格报仇啊！你还在说谎！打从一开始，朕告诉你的就不是事实，而你却随朕的话一路承认。朕为了要找到当年杀害以丹格格的真凶，费尽了千辛万苦找到一名活口，就连许多外人都不知道的秘密，朕都一清二楚。你以为你胡乱承认，朕就会信了你吗？陈总管，你搞什么名堂？为何自称罪名啊？王爷，奴才郑亲王，难道你还看不明白吗？陈总管是想为你脱罪，才把所有的罪过往自己身上揽，目的就是为了要保护王爷你。陈总管，朕说的对吗？本王没有杀害一丹，不用你顶罪。王爷，胡闹，简直是胡闹！在朕的面前撒谎，你把朕当成什么了？奴才该死，绝非是故意欺骗皇上。朕念你一心护主，就免你一死。但杖责30，小惩大戒，你可有怨言？奴才不敢，谢皇上恩典。葛太、韩香，在朕看来，郑亲王对以丹格格的感情是毋庸置疑，你们俩就别把案情再扯到王爷身上了。以丹格格的死，绝非郑亲王所为。谢皇上，韩香遵旨。韩香，你别失望。虽然说没有找到真凶，但是排除了郑亲王的嫌疑，这岂不也是件好事？我们没有造成憾事，固然可喜。但是当初查案的时候，我就把所有有嫌疑之人都写在了纸上，每查过一人，我就划掉他的名字，逐一排除。现在宣妃、静妃、皇贵妃、郑亲王，他们每个人都洗清了自己的嫌疑，这个案子已经好像没有对象可查了。葛太，我们到底该怎么办呢？既然查不出来，不如就不要再查了。只要你放弃查案，我相信那个黑衣人就不会再伤害你了。葛太，你不是一向很支持我的吗？怎么突然改变主意，反而要我打退堂鼓啊？韩香，你仔细想一想，从你第一天查案开始就凶险不断，这一次又一次的劫难，有哪一次不是差点送命？其实，我早就想让你放弃调查这个案子。既然已经没有任何可疑之人，不如干脆放弃吧。我相信皇上和皇太后都不会怪你的。不，只要杀害以丹格格的凶手一日逍遥法外，我就一日不会停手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坚持呢？你和以丹格格非亲非故，为何你愿意赔上自己的性命，也要找到杀他的真凶呢？我只是做事情不喜欢半途而废罢了。好了好了，你要是不愿意帮我的话，我自己去查算了。你生气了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算我怕了你了。我继续帮你查案，这总行了吧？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了。真是拿你没办法。好了，我先送你回宁寿宫，明天再过来找你。韩香，啊，秀儿姐，你总算回来了。春竹来找你好几趟了。春竹找我，她找我有什么事啊？她绣了个荷包，想亲手送给你。啊，韩香，春竹，刚才秀儿姐说你要送我荷包啊？是啊，我可来了好多趟呢，秀儿觉得会被我烦死了。走，我们到你房里聊吧。秀儿姐，那我们就先回去了。
你看，哇，绣得好精致啊！你瞧瞧，这2只白鹤栩栩如生，就跟真的一样。春竹，你的手艺啊，还真精进了不少呢。我的手艺哪有精进不少啊？我是说真的，这2只白鹤你绣得多好啊！哎，你怎么想起来送这个荷包给我啊？你上回那么宽宏大量，原谅我做错了事，所以就特别绣这个荷包，以表达谢意啊。来来来，快坐下。你这个傻瓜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这件事情是我们2个之间的秘密，我是绝对不会说出去的。春竹，这个荷包你绣得真好看，我很喜欢，谢谢你啊。你喜欢就好了。不过我绣这个荷包时，本来想绣上鸳鸯的，可是鸳鸯的羽毛五彩杂陈，我没把握能绣得好，所以就绣上了白鹤。韩香，要是你会怎么绣鸳鸯啊？你教教我。其实呢，绣鸳鸯并不难，你只要先把它画出来。哎，一会儿我画的时候，你可得仔细看啊。嗯。画好了，你看，你就照着我画的这个绣就可以了。等一下，我去拿我的绣花包。嗯。春竹啊，我来教你绣鸳鸯的诀窍。啊，韩香，不知道怎么的，我突然有点困了，而且天色也晚了，我想赶紧回去，免得童思库他们担心。我改天再跟你学吧，你也早点休息。这样啊，那好，那你回去之后帮我跟童思库还有姐妹们问候一声。嗯，那我先走了。嗯。春竹啊，我嘱托你的事你千万别忘了啊，记得帮我跟童思库他们问声好。好，没问题，我先走了。路上小心啊。哦，你已经把玉印藏到柳寒香的房里了。回太子妃娘娘，奴婢将玉印藏在寒香房里的柜子后头，她绝对不会发现的。好，做得好。太子妃娘娘，我已经藏好了玉印，那您可以放过我的家人了吧？你放心，明天一早呢，本宫就去奏请皇太后去抓柳寒香，到时候自然就会放了你的家人，也少不了你的好处。多谢太子妃娘娘。皇太后，臣妾来给您请安了。起来吧，这么早就过来，真是难得呀。那是因为臣妾有个好消息想告诉皇太后，所以今天就特地起了大早。那就坐下来，告诉哀家这好消息。皇太后，之前我不是向你允诺说要调查玉印一案吗？此事已经有眉目了。真的？嗯。那你查出什么来了？皇太后，臣妾想先看看您的玉印，不知可否？好，秀儿，取玉印。是。果真如此。这枚玉印有问题吗？皇太后，这枚玉印究竟是真的还是假的呀？当然是真的了。皇太后，你再仔细看清楚一点。
呀，哀家的眼神大不如从前了，有很多细微之处都看不清楚了，很难分辨真与假呀。皇太后，您看，这枚玉印做工粗糙，光泽尽失，一般人若不仔细看的话，是根本无法察觉的。您看，这还有几处裂痕，对不对？哎呀，秀儿，来替哀家看一下。真如太子妃娘娘所说。哎，果然啊，房间的手艺再好，都比不上咱宫里的私银库呀。你是说，哀家手上拿的玉印是假的了？皇太后，这段时间臣妾始终在宫里查不出什么线索，所以臣妾就派人到市井去调查，居然被臣妾查到数月前有人定做了一枚假玉印，也就是皇太后你手上这枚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也就是说，现在宫里头有人正在策划一个大阴谋，想要冒充以丹格格的女儿啊。那不是雪雁吗？雪雁如果有能力策划这桩骗局，又怎么会被害枉死呢？所以雪雁充其量只不过是个倒霉的替死鬼罢了，根本不足挂齿。我们现在要抓的是至今尚未被揪出来的真正主谋啊！那你查到主谋是谁了吗？查是查到了，但是那个人很受皇上的恩宠，是当前宫里头的红人，臣妾实在不敢说呀。你尽管放心，无论是谁，哀家一定要他付出代价。那个主谋就是柳含香。含香？含香，快开门！奴婢参见皇太后。柳含香，见到本宫不会请安吗？奴婢参见太子妃娘娘。珠儿，给我搜。是。敢问太子妃娘娘，何故要搜查含香的房间呢？哀家也不想见到这种情形，但是事出必有因，你先等等。娘娘，玉印找到了。这怎么会在我的房间里呢？望哀家一向都这么信任你，你竟然做出这样的事，你实在太令哀家伤心了。皇太后，奴婢真的不知道这枚玉印怎么会在我的房间里面。柳含香，你就别再装了。本宫手上已经掌握了充分的证据，待会儿审问的时候，本宫倒要看看你还怎么申冤。珠儿，我去把公公叫进来，把罪犯柳含香押入大牢，等候审判。是。
禀皇上，皇太后、太子妃娘娘，皇太后手上的这枚玉印的确是伪造的，而在柳含香房内找到的这枚玉印才是真的。想不到哀家居然被一个奴婢给耍弄了。皇阿玛，现在真相已经大白。据我推测，柳含香之所以愿意揽下查案之事，就是想左右案情，好蒙蔽事实的真相。还请皇阿玛明察。这个柳含香实在太可恶了，竟然连朕都敢欺骗。小木子，奴才在。立刻带柳含香到乾清宫，朕要亲自审问。这。皇上，柳含香，朕原以为你自愿查案是想查明真相，没想到你竟然是罪魁祸首。如今罪证确凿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皇上，奴婢是冤枉的，甚至到现在，奴婢还是一头雾水，完全不知道奴婢的房间里面为什么会有玉印。住口！柳含香，你休想狡辩。皇阿玛，此事儿臣已经查得非常清楚，请允许儿臣将柳含香的罪行一一揭露。好，你快说吧。是。自从以丹格格死后，这玉印也就跟着失踪了。我们原本以为以丹格格死后会将玉印托付给他的亲生女儿，但事实并非如此。这狡猾的凶手害死以丹格格之后，因为不确定这玉印的用途，便将玉印留在了身边。多年之后，柳含香她却凭中选，成为了新的秀魁，凶手便收买了她，另外做了一枚假的玉印交给柳含香，让她拿进宫，以试探这玉印的用途。虽然你的推理都有可能，但是为什么凶手事隔这么多年，到现在才来动玉印的脑筋呢？以丹格格才刚亡故，若玉印立即出现，那持有之人必定会被怀疑就是凶手。更何况凶手根本不知道玉印的用途，如此一来，他就只能默默地等待机会。你胡说！太子妃，你为何要陷害奴婢？大胆贱奴！本宫说话岂有你插嘴的余地？王公公，给我掌嘴！这太子妃，继续说。是。柳含香进了司衣库之后，想方设法，终于获取童司库的信任，但她却发现，童司库对玉印之事并不知情，因此，奸诈的柳含香假借寻找灵感的名义，跟着童司库去私银库调查玉印的来源。这一查，方知这玉印是当年皇太后赠予以丹格格的。正因为如此，柳含香确信皇太后见过此玉印，定会以为持有者是以丹格格的后代。贪婪的柳含香为了得到更多的酬金，就把此事向凶手一一说明。凶手大喜，便将真的玉印交给柳含香，让她冒充格格。只不过此事却被雪雁给发现了，于是呢，雪雁趁柳含香不注意的时候偷了玉印，没想到偷的却是假玉印，便以此冒充以丹格格的女儿。这也就是为什么皇太后手中的玉印是伪造品的缘故，而雪雁的死，也就是因为含香不满雪雁，取而代之，这才恼羞成怒，痛下杀手。不过，当雪雁被杀害的同时，含香是跪在方清池外的。既然如此，那含香又如何杀雪雁呢？皇阿玛，若凶手早就知道雪雁当天会死，却又害怕怀疑到自己头上，
那他会怎么做呢？当然是想办法捏造自己不在场的证明了。是的，所以韩香就事先挑衅雪雁，故意让雪雁刁难他，那他就可以顺理成章地跪在方清池外。事实上，柳寒香早就跟杀害以丹格格的凶手里应外合，密谋了这场密室杀人案件。韩香，太子妃说的这些，你可承认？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，皇上，奴婢可以发誓，雪雁的死真的与奴婢无关啊！柳寒香，你若不是杀害冷雪雁的幕后真凶，那玉印又怎么会在你的房里搜查出来呢？这分明就是你不甘心雪雁捷足先登，又因为玉印已然曝光，这才将玉印藏在自己的房间里面。皇上，奴婢就是向天借胆，也不会做出如此狠毒的事情。皇上，韩香真的不知道，太子妃她为什么要陷奴婢于不义？柳寒香，你莫要说本宫冤枉你。老实告诉你吧，我有人证可以证实你与凶手接触过。王公公，把证人带上来吧。这。木儿，大家都在刺绣呢，你叫得这么大声，你知不知道你这样会让大家分神的？方才我去皇贵妃娘娘那里送衣服，正巧听到乾清宫里的几个公公在谈话，他们说太子妃娘娘和皇太后在韩香的房间里发现了玉印，还说她是杀害雪雁的凶手。什么？怎么会这样呢？那韩香现在在哪儿呢？听说韩香被带到了乾清宫，正由皇上亲自审问呢。草民王尧民叩见皇上。起来吧。谢皇上。王老板，你之前对本宫说过，这枚玉印是你做的，是不是？是。王老板，你的证词事关重大，为了慎重起见，你最好仔细瞧一瞧。草民可以肯定，这枚玉印确实出自于草民之手。那好，本宫再问你，你可否记得是谁要你做这枚玉印的？草民记得那位客人的模样十分神秘，每次到草民的店里来，总是戴着面罩。不过，草民倒是看见一名女子与蒙面人有所接触。那你可还记得那名女子的长相？草民当然记得。那你看看在场的众人，那名女子是否在此？是。就是她。不，我根本就不认识你。你可看清楚了？草民看得很清楚，不会错的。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。我跟你素昧平生，你为什么要陷害我？柳寒香，玉印在你的房间里找到，如今又有证人指认你与蒙面杀手有勾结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还不速速从实招来！不是的，不是这样的。传子库，参见贝勒爷。快免礼！我刚得到消息，说韩香涉及杀害冷雪雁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也不清楚，不过听说皇上现在正在乾清宫审问韩香，所以我现在正准备赶过去呢。我跟你一起去。柳寒香，你老实跟朕说，杀害以丹格格的真凶究竟是谁呀？奴婢不知道，奴婢真的不知道啊！
太子妃娘娘说的一切都不是真的，奴婢不可能勾结凶手的，不可能。柳含香，事到如今，人证物证俱在，容不得你狡辩。皇阿玛，既然柳含香不肯说出实情，臣妾倒是有一计可以引出真凶。什么办法？横竖柳含香都是死罪，不如趁机会昭告天下，将柳含香押至房间菜市口，斩首示众。届时，真正的凶手一定会出现，来救出同伙柳含香。只要我们在周围布下禁军，肯定可以抓到那个真凶。皇额娘可有意见？之前是雪雁欺骗哀家，现在韩香又在说谎，哀家已经不知道谁说的是真话，谁说的是假话了。皇上，你自己看着办吧，哀家没有意见。既然皇额娘也没意见，那就依太子妃所言，3日后将柳含香押至房间的菜市口斩首示众。来人，将柳含香押入大牢。这不，皇上，奴婢是冤枉的。皇太后，奴婢是冤枉的。不，皇上，皇上。皇太后，含香不可能骗你们的，含香不会撒谎的。皇上，奴婢冤枉啊！含香，含香，别理。王公公，含香究竟犯了什么罪？为什么要押她走啊？回贝勒爷，经太子妃娘娘查证，这柳含香与杀害以丹格格的凶手勾结，试图假冒以丹格格的女儿欺瞒皇室，同时还涉及杀害冷雪雁一案。皇上已经下令，3日后要将柳含香带至菜市口，将她斩首示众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呢？太子妃竟然这样诬陷含香，实在是太荒谬了。佟司库，我是冤枉的，我真的是冤枉的。葛太贝勒，这不是事实，这真的不是事实啊！我知道了。皇上，含香是冤枉的，请明察啊，皇上。佟司库别喊了，皇上金口一开，是绝对不可能改变的。即刻把柳含香押走。这不，含香，含香，葛太贝勒，含香，含香，佟司库救我！皇上，含香是以丹格格的亲生女儿啊！皇阿玛，您不要听佟司库胡言乱语，他为了救人，什么谎话都说得出口。佟司库一向言行谨慎，不会乱说话。皇上啊，不如听听他的说法。佟司库，刚刚你为何说柳含香是以丹格格的亲生女儿？这是怎么一回事儿？回皇上，奴婢曾经送过一对玉蝴蝶给以丹格格，后来含香进宫没多久，奴婢竟在含香身上看见其中一只玉蝴蝶，于是乎就对含香的身世起了疑心。后来，奴婢找到了含香的爹娘，确认了含香就是当年以丹格格所生的孩子。佟司库，我这只玉蝴蝶和含香身上的玉蝴蝶，都是出自你手。没错，贝勒爷。当我知道你身上也有这只玉蝴蝶的时候，我和含香曾经都怀疑过，你和她会不会是孪生兄妹。直到最后才知道，你竟然足足大含香1年，才确定原来你们2个并非孪生兄妹。至于你身上这只玉蝴蝶，有可能就是当年以丹格格送给列亲王的，王爷再转送给你。难怪有一阵子，含香故意疏远我，而佟司库，你也要我与含香别再来往。是因为奴婢担心杀害以丹格格的凶手会找上含香，所以才将含香的身世隐瞒到现在。皇上，既然含香是以丹格格的亲生女儿，又怎么可能跟杀害以丹格格的凶手是同伙呢？皇上，请明察。
皇阿玛，佟思库跟葛太贝勒还有柳含香素来交好，这些说不准都是佟思库编排出来的。毕竟那个玉蝴蝶是不是以丹格格贴身之物，谁都没有见过，怎能当真呢？谁说的？只要等我阿玛回来，就可以证明这只玉蝴蝶是以丹格格的遗物。可你阿玛去了江南，就算派兵传书，要他连夜赶路回京，这一来一往的，也得要花上3、5天的功夫啊。佟思库，你还有没有其他证据，证明韩香是以丹格格的女儿啊？回皇太后，原本是有玉印为证的，但是玉印已经被冷雪燕偷走了，所以你没有其他证据了是吧？那就代表从头到尾都是你为了救柳含香，口不择言，胡言乱语。不，皇上，奴婢可以用性命做担保，刚才所说的每一句话绝对全部属实。皇上，依哀家看来，不如把韩香的爹娘召来问话，那就可以知道佟思库所言是真是假了。皇额娘说的是，小木子，奴才在。明日将柳含香的爹娘召来宫中，朕要证实柳含香的身世。这。参见葛太贝勒。参见葛太贝勒。免礼。贝勒爷。曹提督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贝勒爷，皇上再三吩咐，不准任何人探监，还请贝勒爷回去吧。可否请曹提督通融一下？你看，佟司库，还有司仪库的众秀女都来了，他们就是来看韩香的。不是卑职不愿意通融，而是这个案子事关重大，皇上再三叮嘱，不准任何人探监，请贝勒爷不要让卑职难做。不行，我今天非要见到韩香不可。韩香，韩香，我来看你了！韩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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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葛太，葛太，葛太，韩香，韩香，葛太贝勒，请自重，不然的话我就不客气了。贝勒爷，我们还是先回去吧。等明天韩香的爹娘来，我们就可以证实韩香是以丹格格的亲生女儿了。现在也只能如此了。韩香，你不要怕，我一定会救你出来的。乌兰姐，墨儿，川主，是韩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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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你们相信我，谢谢。韩香，韩香，韩香，韩香已经听到我们的声音了，我们先回去吧。贝勒爷，请回吧。先回去。佟司库，太子妃娘娘的衣服破了，指明要春竹去帮她修补。郡主，你别去啊！太子妃娘娘已经害得韩香进大牢了，她叫你去，肯定没安好心。春竹，你敢不去？你想抗命吗？春竹，你是韩香最好的姐妹，你要去了的话，怎么对得起韩香啊？是啊，春竹，你千万不能去，千万不能去啊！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乌兰啊，你不要再意气用事了。太子妃怪罪下来，谁担当得起啊？春竹，你快点跟珠儿去吧，别让太子妃娘娘久等了。是。春竹，这回你做得很好。
这些呢，就是本宫赏给你的。太子妃娘娘，那春竹的家人呢？他们……你放心，他们现在好得很。你大可以拿着这些黄金回去，安抚安抚他们。你们谁扔的鞋子？春竹，你先把袜子穿上吧。哎，快呀！好了，别再难过了。韩香，难道你就不怕吗？贱奴，谁问你了？娘娘，不要再打了，奴婢愿意承担。求你原谅我吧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是我不好，都是我不对，是我不对。春竹，你不要这样，你快起来啊！不，你不肯原谅我，我就不会起来。求你原谅我，春竹，你不要这样，春竹，快起来啊！你快起来！你可原谅我了吗？